小数伫下晡2点嘛，针对有农业、分普年残留的鸡卵开记者会说明，公布问题鸡卵是来自中华文雅畜牧场，有5万只鸡，一日生产4万粒卵。署长嘛强调讲，这间畜牧场未来每一批鸡卵拢爱经过检验，确定无问题，才会当搁卖到市场。即马是按办公室农业部跟环境部嘛做伙在对查问题的源头。 这一家畜牧场叫做文雅，第一行的数字 I47，这是畜牧场，045是习犬场，就是从这家习犬场里面出来的畜牧场 I47的都不要再吃了。第二行的数字是不是有251023、10月23、10月27、10月30，还有11月3号的，通通都别吃了。如果是很短时间的哈。 吃了之后会急性中毒的哈，60公斤人要吃100颗蛋，我想哈，这是100颗蛋这样吃法非常不健康的行为，我想应该也不至于有这种的。那对于慢性的呢，我们大概7到8颗左右的量。